现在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红血球的图。如果我们想要手动去计算这个红血球的数量有多少，那么做法应该是怎样子呢？开启这张图之后，接下来在 plugin 当中，那我们已经装好一个 cell counter 这一个 plugin， 点选之后呢，那我们先选择，我要先选第一个，先开始。那我们要针对这张图来做测量，然后选择第一种 type 之后，接下来比如说我要针对红血球，我就点击之后，它就会自动帮你做记录。那如果算到一半，你希望去算白血球，我们就选第二个，再点一下。那如果还要像再算血小板的话，那我们可以放大一点来做，这些就血小板。假设你都做完之后，那么我们就可以来看一下结果，在这里结果就会出现了。我们刚刚已经在 Type 1当中选了10个细胞， Type 2 4个， Type 3 4个。好，那这就是手动计数的方式。